海川陳家關聖帝君，落下众志士为员盛情领奖，天边礼炮烟花，不能恭祝着安平福城堂因祖佛的精神，安国富民定安平，兵荒正直又万民，福寿相传财定贵，生下庇佑无何灾，登峰富丽在公尽。终于在刘尊行圣者之前，又着屏东海川陈家关圣帝君，献俾礼炮烟花，一同下期来庇佑落下众神神灵顶，大家一同迎红火。